本场比赛打得相对顺利，很多队员都有亮眼的表现，最终决定丁霞成为本场的红花选手。作为老将，看不到他在场上有一丝的懈怠，一直全力以赴地在拼每一分，没有放弃任何一个球，给所有的队员做了榜样，起到了带头作用的同时，也稳定了军心。作为二传，积极调动所有攻手，大胆运用战术，撕破对手防线，让每个人都有所建树。在场上，二传是帮助队友得分的绿叶球员，但丁霞值得一朵小红花。